旅车变成事故车，白色烤漆刮花，引擎盖破起来，车内安全气囊都爆开，因为驾驶先擦撞路边车，又撞爆卖场前的2个变电箱，而车主坐在副驾，开车的人是代驾。他转弯的时候，他就开始咳嗽。我想说他在干嘛，然后他就先擦撞到右手边的车，然后我就反应过来，我想说他在干嘛，我就说你在干嘛？然后我要去拉他的时候，他已经晕倒了。然后晕倒之后，他就往变电箱撞。事故发生在双十节凌晨1点多，地点就在台中南屯黎明路一段。车主补充，因为有喝酒叫代驾，没想到开到一半，代驾突然擦撞了路边车，又昏倒，脚踩着油门不放，最后撞上变电箱，他想救也救不了。拉他也没有用，因为他油门是踩着，他晕倒了。我觉得他是咳嗽咳不过来了，他撞到之后他有醒来。2个变电箱被撞倒在地上，只剩下电线还连着。这一撞还害了附近42户停电，维修将近3个小时才全数复电。直接弄去了电筒啦，嘣一声，佮火势喷起来，阮就规个停电啦。警方补充，肇事代驾是一名36岁的苏姓男子，属于计程车队的代驾服务，并非个体户，有代驾责任险，相关赔偿将交给司机和公司处理。TVB 陈淑贤、赖崇、罗维新台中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